双挂货车，英国道路上的运输之王大卫在过去的4年里一直驾驶着这种车。它的设计是用于承载大容量的轻载货物，比如运输卡莱尔仓库存储着的上亿个空罐子。叉车一铲子约6000个罐子，24个托盘，共约152000个空罐子装上了大卫的卡车。使用双拖车运输它们并不容易，尤其是在倒车时，需要比普通卡车更多的时间和技巧。大卫负责把这些空罐子送到210公里外的一家饮料厂，中间要穿过笨宁山，在大风中，拖车侧面的帘幕就像是帆，使得大卫就像驾驶着卡车在冲浪一样。知道如何控制卡车非常重要。他的卡车名叫芬妮，配备的由斯堪尼亚制造的6缸涡轮柴油机，连同双拖车，价值约15万英镑，是斯托巴特车队中最贵的。但它被设计成能行驶160万公里，拉着只有5吨的轻负载与风雨做斗争。大卫不断地揣测着车轮的移动来控制车辆，如果忽略了某个重要的细节，他可能会掉进沟里。幸运的是，天气有所好转，现在他把空罐换成了28吨罐装可乐。斯托巴特每周可运送700万罐，圣诞节期间更会暴增。在大卫来看，这是件好事，因为他会一直都有活干，他必须看着装载。如果货物不分配的恰到好处，拖车可能会变得不稳定，甚至翻倒。再次来到路上，卡车与之前完全不是一个重量级，罐子里装满了液体，驾驶方式必须改变，每小时的速度不到50公里。在笨宁山上，大卫要做到非必要不换挡，以保持尽可能多的动力，否则一旦在山坡上停下来，想重新启动得花很长时间。与大多数斯托巴特车队的卡车不同，这辆斯堪尼亚有手动挡，共16个档位，让齿轮轻轻一弹就能切换。一波漂亮的换挡后，大卫把2拖车的货物安全带回了卡莱尔仓库。在沃里克郡，斯托巴特的冷藏库车队负责将当地农场的新鲜农产品运送到大型超市。在经历了10年来最热的夏天之后，草莓种植者迎来了7000吨的丰收。车队从未如此忙碌过，每天要运送价值超过10万英镑的农产品。这些农产品被送到了指定的地点，等着司机去收集。这意味着40吨重的卡车必须穿过狭窄的乡间小道。51岁的杰米是其中的一名司机。早上8点，他领取了今天的订单。第一站是去考文垂附近的一个农场取第一批草莓。这是一段棘手的旅程，但杰米相信自己是一名好司机。不过在这之前，他曾是一名摇滚明星，这要追溯到1980年。那时的他满脑袋金发，是摇滚乐队的鼓手，差一点就光芒万丈，却在名利双收的关键时期被唱片公司放弃，梦想也随之破灭。所以他才有机会走在狭窄的小路上去收草莓。对于一个习惯了开阔道路的卡车司机来说，这条路是个挑战，后视镜被枝叶摩擦着。虽然这里车很少，但在只容得下一辆车通过的路上，只要对面有车，就得有一辆退回重来。好不容易脱离困境，他的痛苦还没有结束。在这个岔路口，他必须做出选择，如果选错，就可能陷入死胡同。为了保险起见，他拨通了办公室的电话，对方告诉他往左走。事实证明，这个电话打对了，成功装上成千上万颗草莓。他还得赶往下一站取另一批草莓。商店要求水果要在最快的时间送到他们手中，但任何阻碍都可能危及货物的到达。杰米不能匆忙，眼前这座狭窄的桥真的很狭窄，几乎没什么余地。他真怕卡车把这座桥拆了，那么人、车、货物都会掉进河里。每边5厘米，杰米调取了开卡车10年的所有经验和技巧。车轮在他的控制下滚动，杰米必须左右兼顾，以保证每一边都不剐蹭到水泥墙。这座桥虽然让他失去了一些时间，但成功通过后却让他兴奋得很。到达第2个农场时果然迟到，他只希望能快点再出发。在焦急的等待中，他敲起了自己的老本行。终于，卡车被装满，他需要向南行驶105公里，把新鲜的货物送到布里斯托尔附近的超市仓库。他祈祷能一切顺利，却遇到了最不想遇到的交通堵塞。最后，在延误了半个小时的情况下来到了交货点。幸运的是，已经关闭的大门并没有将他拒之门外，货物被接收。在太阳落下之前，他还有机会沉浸在自己的初恋中，然后上床睡觉。